朋友们，这种尖肚鳍的是公蟹，肚鳍大的这个是母蟹。螃蟹身上有一个地方不能吃，就是它的腮部。都解释得这么清楚了，正在看视频的你能不能留下你们的双击小爱心，感谢了，添加关注看赶海直播咯。进来的朋友应该都是一个手拿手机吧，那就用大拇指朝屏幕点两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接下来你要见到世界上最丑的螃蟹，看看长得是不是特别奇葩。喜欢户外赶海的朋友记得添加个关注，经常赶。给大家解释一下，这是海蛎子，拿到别的地方进行养殖，长大了之后就是你们所说的生蚝，其实东西是一样的。最近双击有点少，进来的朋友能不能给个双击？即使双击很费电，你不是还有充电宝吗？双击关注，马上赶海。2018新年快乐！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的手机超过两格信号的话，请给我个双击吧，因为那样的话你的手机不会卡住。不信你试试。喜欢户外赶海的朋友，记得添加个关注，咱们稍后的直播更精彩。朋友们，周末愉快！这是海葵，特别的补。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可以去问问杜姐。进来的朋友，周末出去玩的，如果你带着充电宝的话，请给我一个双击。如果没带，那就算了，因为双击很费电。记得关注。朋友们，发现了一个海葵，把它给挖出来。哎，你们听到了什么声音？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的手机是三根以上信号，请给我一个双击。Hello， 朋友们，这个小鼓包是坑人的，下面没有货。如果你选择继续看完这个视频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一个双击，加上一个关注。很多老铁说，为什么总要双击？因为双击会增加你账号的活跃度，可能会开通直播权限。老铁们，正在挖的这个东西我问过度娘了，但还是没有答案，你们有知道的吗？一定记得告诉我。进来的朋友，不管你有没有开通直播权限，请留下一个双击，加上一个关注，因为这样可以提高你账号的权重，为以后的作品上热门奠定了一个基础。Hello， 朋友们，请看一下你的快手设置里面有没有实验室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说明你的活跃度还不够。那么请留下一个双击，加上一个关注。这个东西我们当地人叫毛憨子，你们那里叫什么？有吃过的扣一，没吃过的扣二，双击关注。Hello， 朋友们，这个东西我们当地人叫海蛎子，你们那里叫什么？吃过的扣一，没吃过的扣二。这个时间点大家都在下班回家的路上吧。如果此时你正在浏览这个作品，刚好你的手机也有电，而且信号还不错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一个双击，加上一个关注。小样，你这隐藏技术也太不高明了吧，大白天的在这秀肌肉呢。哎呀，还想夹我。进来的朋友，请占用你0.01秒的时间点亮一颗小红心，感谢了。原来是一只羊大侠，马上直播了。 Hello， 朋友们，刚到海边就发现了一条小的多宝鱼，被搁浅在了沙滩上。看这个泳姿，这应该是蝶泳吧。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手机连着充电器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个双击小爱心吧。如果没连，那就算了，添加关注，看我带你赶海抓螃蟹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在海边发现这样的管道就是海蚯蚓的洞，但是这样挖呢是挖不出来的。如果你选择继续看完这个视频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一个双击，因为双击可以提高你账号的活跃度，使你的作品早日上热门。下午2:30，咱们赶海直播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叔正在用钩钓的，这是竹节蛏。面前的这个木箱子下面是一块玻璃，是为了更清楚地看到水底的情况。如果你也是第一次见到这样抓海鲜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一个双击小爱心，感谢你们，记得添加个关注，看我带你赶海抓海鲜，双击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在这个视频里，你们看一下老大爷一共抓了几个竹节蛏，请在下方评论出来。相信进来的朋友都会不由自主地点亮一颗小红心，不为别的，就为老大爷这种热爱生活的态度。喜欢赶海的朋友，点我右上方的头像，添加个关注。Hello， 朋友们，赶海的时候经常会发现很多乐趣，就像这个，大中午的，隔壁老王你咋又来寡妇家串门了呢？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是第一次看蟹片的话，请留下一个双击小爱心。喜欢赶海的，添加个关注，看我带你赶海抓老王喽。老铁们，看，这发现一只大狼狗在这趴着呢，哎呦，还挺凶呢，把它抓上来看看。接下来，如果你们觉得很爽的话，能不能留下一个双击小爱心？是不是该双击了？Hello， 朋友们，晚上过来抓鱼的时候，用手电筒这样一照，它
它就趴在石头旁边不动了，因为它有趋光性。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手机连着充电器的话，那么请留下个双击吧，点我右上方的头像，添加个关注，看赶海直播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赶海的时候发现了一只正在蜕壳的螃蟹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是第一次见，第一次见的扣个一。进来的朋友，如果你的手机还有5%以上的电，请留下个双击，不会那么巧就剩下4%了吧？点我右上方的头像，添加个关注，看直播喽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来到海边遇到这样翻不动的大石头，可以跳上去摇晃几下，说不定下面就会有大货。有的朋友一进来就习惯性的给你个双击，因为他知道双击可以增加自己账号的活跃度，早日上热门，说不定下一个嘟嘟姐就是你哦，双击吧。哦。